没有，我说了姐姐，她没有听到，姐姐。姐姐。我觉得我是比较自我一点吧，然后就是跟传统意义上的男团形象也会有不一样。因为一开始自己确实不能够理解，觉得自己在音乐的表现一直以来都超乎了自己的想象，就还蛮好的。然后觉得自己的成绩应该不止于此，然后后来升位的时候发现自己的成绩就只在20几名，然后就会有一点失落吧，觉得自己的，好像没有被大家看到，自己的努力好像并没有得到收获。但是其实，因为在之前那样状态下，你只会这么想，但是到今天，我觉得说。其实也不会不开心，因为这确实不是内部的竞争，这是需要大众来评判的，这是外面给你的做的评判。所以说到今天，我觉得说其实还好，因为以前会想说自己好像不在前面就不会被大家看到，但其实仔细回想起来，喜欢你的人、你的朋友、你的家人，其实都已经看到你在舞台上的表现，并不是说你在前面的位置大家才能看到你。其实你今天一切都已经被大家所看到，其实这也就足够了。成团的梦想呢，我要抓住它。其实说实话，到我走红那天，我都不知道练习生是什么，真的不知道，因为。我们家比较地方比较小嘛，我们那边也没有人说从事这相关的行业，当时真的就是觉得突如其来的一件事情。但是从小就会有人对我说什么我以后会当明星什么乱七八糟，但是我当时只会觉得开心，但是自己真的不会想，因为不可能，就觉得说对于我们当时来说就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但是慢慢的，居然真的做了这一行，有的时候也会觉得说。好像自己以前所想的事情一步一步都在实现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一次创造营对我来说，可能没有取得一个很好的成绩，但我觉得说总有一天我会做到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家人们喊到你一句姐姐。啊，我喊了呀，我说姐姐。但是你就是只摆了一个嘴型，要说声音很小。没有，我说了姐姐，他没有听到。